现在呢，我们在这边做一个身体的测试，然后因为在里面嘛，可能不太方便拍摄，出门之后给大家去解释一下这是个什么样的测试，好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减重小柯，欢迎来到我的减脂系列第一期视频。我不知道现在国内多少度啊，但现在洛杉矶呢已经热起来了。大家刚才看的片段是我做的一个号称世界上最精确的身体成分测试，也就是我们的体测。那一会儿呢，给大家去看一看我刚才体测里面的数据啊。在上个视频里面呢，我已经正式给大家宣布了我增肌旅程的一个结束。那我也实现了自己给之前定的一个增肌目标，当然了，也总结了一些增肌的一个心得哈。如果没看过那个视频呢，各位小伙伴可以去看看那个视频。现在呢，这个夏天也来了，我要开始我今天的减脂了。你现在在视频中看到的画面是我之前减脂非常干的一次，但是今年呢，我这个减脂的时间比之前要短一些，所以说这个状态可能达不到像之前那样，但是呢，我会尽可能朝这个目标去努力。减脂其实是件非常枯燥而且痛苦的过程，所以说今年呢，我跟努努帅给我们三个人相约来一波减脂，同时也考虑到现在这个时间啊，肯定有很多人跟我一样有减脂的打算，所以说我们三个人共同发起了一个活动，叫做60天夏日挑战。周一呢，咱们这个挑战就正式开始了。我知道现在正在看 YouTube 的小伙伴，你们平时用 Instagram 是很多的，对吧？挑战开始后呢，我每天都会在我们自己的 Instagram Story 进行打卡，希望你也能加入到我们这个 Story 打卡行列中来，发什么都可以，比如说有氧啊、重训啊、饮食啊，什么都可以。发布的时候呢，你可以艾特一下帅哥努努或者是我的账号，然后你再加一个60天夏日挑战hashtag， 这样的话呢，只要有加这个 hashtag 小伙伴呢，我们大家都可以进入到同一个 community 里面，希望在这个 community 里面呢，这个夏季能跟大家一起减脂成功。 OK， 我们上楼说点其他的事情。接下来呢，就给大家介绍一下我这次减脂如何来制定我的减脂饮食计划。我先说一下体测啊，我个人建议大家在开始减脂前先做一次体测。虽然说很多人抱怨他们这个体测的数据不是很精确，但是呢，这个体测的数据它可以做我们之后对照参考的一个指标，我觉得非常有帮助。这次我做的这个体测呢，叫做 DXA 身体成分测试，工作人员跟我讲是目前大众能方便做的世界上最精确的体测了。那接下来呢，我们看一看我的体测数据如何。大家如果有机会的话呢，也可以做各种检测。目前这个公司呢叫做 Body Spec， 总体重是 177.5磅，大概是80.5公斤，那也达到了我之前说的增肌的一个目标。这个 Lean 体脂瘦组织是 137.2， 脂肪组织呢是 32.6。 它这个 DXA 检测它还有一个特点是它检测你的骨密度，它这个也非常精确。我的骨密度呢，大家可以看到吗，目前是 3.2， 它这里面有一个数据的指标啊，是 2.0 到 2.5 就超越了97%到99%的人。其实我现在 3.2 就说明我的这个骨骼非常非常强硬，我有点没有意料到啊，对我具体来说真的非常有好处，对我接下来的减脂啊，包括我之后的这个具体训练，我更加有信心了。我给大家展示一个小道具啊，这个是5磅的肌肉，这个是5磅的脂肪。所以说如果你在增肌的时候呢，我建议大家还是选择干净增肌，因为即使维度变大了，但是增了这么多脂肪，你还不如稍微少增点脂肪，多增加点肌肉。虽然说它整体维度不是很大，但最起码它一点点可以积累起来。说完我们刚才的体测，那接下来就是我们的视频的重头戏，减脂饮食。这次我会继续采用碳水循环饮食法，因为我觉得碳循环对我的减脂效果非常的好。它相比较一般零碳或者说低碳的这种减脂法呢，它不仅能够帮助我减脂，同时它能让我在减脂过程中尽可能去减少肌肉流失，维持甚至增加肌肉。我相信很多人对这个饮食法呢已经非常熟悉了，特别是一直看我视频的小伙伴。简单来说，碳水循环饮食法呢，它就是说它里面的碳水的量每天并不是固定不变的，而是有波动的，并且呢它会遵循一定的规律进行周期性的一个循环，所以说我们称它为碳水循环饮食法，简称碳循环。但可能你不知道的是，碳循环呢它只是一个统称，因为它根据里面不同的计算公式还有不同的参考的因素，它有不同的具体操作方式。我已经尝试过两种不同的方式了，第一种方式我称为52循环。其实这个方法呢，我之前在视频里面有非常详细的讲过，那我这里就不再多说了啊。但是呢，为了方便那些没有看到的小伙伴去了
了解这个方法。那我特意呢把这个五二循环的计算的方法去整理了出来，放到了微信公众号建筑师里，所以说你只要在公众号里回复五二循环就可以看到这个推送了。第二种方式呢我称为大宝贝循环，因为这个是大宝贝 Pete 一套详细的饮食课程，全名呢叫做如何自己备赛减脂。目前这套完整的课程呢也在微信公众号建筑师里，如果你感兴趣的话呢可以在公众号下方点击线上课程，那你就可以学习大宝贝这套饮食课程了。但是呢这次减脂我两种方法都不用，一方面是不想作弊，另一方面呢是我每次在改造身体的时候呢我都想去尝试新的办法，因为我觉得这不仅可以让整个过程它具有挑战性，同时呢它每次还会让我更加了解自己的身体。这次我采用的最新办法叫做高中低循环，介绍之前先跟大家说明一下，就是我给大家介绍这些办法仅供大家参考，它并不是权威，因为我自己呢也是在不断的学习实践和纠错。咱们就直接开始制定计划部分吧。第一步，先计算自己的 BMR， 就是基础代谢率。关于如何计算 BMR， 其实网上有很多办法，然后它不同的办法之间呢可能会有点差别，但是这个不要紧，因为这个的目的呢只是帮助我们去设定一个初始值。这次我采用的是这个公式，下面呢是女生的。根据这个公式呢我算出我的 BMR 是1832卡。第二步，确定自己每天的运动消耗水平。大家可以看这个表，左边代表运动系数，右边代表运动程度，越往下代表运动程度越高，可能这样看会有点懵啊，不知道自己在什么程度上。那我们换上表， 1.0 代表你什么都不干，就是在家躺着睡觉或者打游戏看电视。 1.2 呢代表正常的学习工作，但是呢并不运动。 1.4 代表除了正常的学习工作之外还会适量的运动一下，比如说晚上出去跑跑步啊，公园6622之类的。 1.6 代表体力活职业，但是呢每天还会规律的训练，比如说健身房举铁，这个呢是咱们大部分人的那种情况，那我自己呢也属于这种情况。 1.8 代表干的是体力活职业，比如说运输工人，同时呢每天还会规律的训练，或者说他干的不是体力或职业，但是每天有2次规律训练，训练强度相对比较大。 2.0 这个就很极端了啊，不仅是干的超繁重的体力或职业，比如说建筑工地的工人，同时他还要进行高强度的规律训练。所以我用我算出的 BMR 1832卡乘以我所在的 1.6 系数里面，就可以算出我的每日能量消耗2931卡。这个数字呢代表着我目前维持自身体重所需要的热量。第三步，根据我们的健身目标呢再调整我们每日的热量摄入，因为减脂需要制造热量缺口，所以说在减脂期我们摄入热量要少于我们刚才算的每日能量消耗2931卡。一般是建议刚开始先减少20%的热量摄入，照这么来算的话呢，那我在减脂期的热量应该是2345卡。它这里呢有一个很有意思的点，就是我们可以再通过体型来做进一步的调整，因为我们有三种体型的分类，外胚型、中胚型、内胚型。关于不同胚型的特点呢你可以上网去查一下，都有非常详细的体型特征的说明。外胚型减脂建议是减少10%的热量，中胚型减脂呢建议减少20%的热量，内胚型减脂建议减少20%的热量。一般情况下没有人是非常明确的哪种体型，一般都是两种或者以上体型的一个混合。那我自己体型呢是偏向外胚加内胚，所以说我取了一个中间值，就是减少15%的热量摄入。那重新调整后呢，我的减脂期热量摄入就是2491卡。第四步呢，就是确定碳水、脂肪、蛋白质、营养素的一个摄入情况。在我们高中梯碳水循环的计算中呢，我们要首先确定中碳日的一个营养素摄入情况，然后呢，再根据中碳日的营养摄入去分别确定高碳日和低碳日的摄入。减脂的话，这个方法建议是每磅体重摄入1.25克的碳水，所以说我的中碳日碳水摄入约为222克。蛋白质这个方法建议每磅瘦体重摄入1-1.2克蛋白质。我插一句啊，这个瘦体重的计算公式，瘦体重等于体重减去体重乘以体脂率。对于我来说呢，我目前的蛋白质摄入区间为137.2克到164.64克之间，约等于137到165。那如何在这个区间来确定自己的蛋白质摄入呢？这个方法建议体脂越低肌肉量越多，选取越大的蛋白质摄入数值；体脂越高肌肉量越少，选取越小的蛋白质摄入数值。我自己觉得体脂率还不算高，肌肉量也不少，所以说我选择了最大值165。那这样算出碳水和蛋白质之后呢，就可以根据我们的热量摄入来按照这个公式去算出脂肪的摄入量为104.99克，约等于105。至此，那中碳日各营养素我们就都算出来了。在这个方法当中呢，它每天的蛋白质摄入量是固定的，所以说我们只需按照中碳日的它营养素摄入的一个标准来算出我们高碳日和低碳日每天的碳水和脂肪摄入即可。
个。这是这个方法的计算公式，高碳日的碳水等于175%乘以中碳日的碳水222克，约等于389克。低碳日的碳水等于25%乘以中碳日碳水222克，约等于56克。高碳日的脂肪等于50%乘以中碳日的脂肪105，约等于53克。低碳日脂肪等于150%乘以中碳日脂肪105克，约等于158克。所以说到现在，我们的高中低碳日的所有营养素就全部计算出来了。高碳日碳水389，蛋白质165，脂肪53；中碳日碳水222，蛋白质165，脂肪105；低碳日碳水56，蛋白质165，脂肪158。第五步来分配我们的高中低碳日。那在我们这次最新使用的高中低循环法中呢，碳水的波动它需要来配合我们的训练。想在减脂的时候不掉肌肉，甚至是增加肌肉，它不仅需要注意饮食本身，同时还要保证高强度的训练，来保证对我们肌肉的一个刺激负荷程度。然而高强度的训练呢，它需要碳水的支持，那这个也是碳水循环的精妙所在。它不是一昧的低碳饮食，而是给我们提供了高碳日和中碳日，那目的就是为了能让我们在减脂期有能量来进行我们的高强度训练。这也就是为什么我在视频开头跟大家说，碳水循环饮食法不仅可以帮助我们减脂，还可以避免我们在减脂期肌肉流失，甚至增加肌肉。高中低碳日在分配的时候呢，它有自己的原则，高碳日分配给最高强度训练日，中碳日呢分配给次高强度的训练日，低碳日分配给中小强度训练日和休息日。下面呢就拿我的训练来给大家举个例子。那在减脂期我依然会沿用大卫 Pete 的普罗米修斯增肌训练计划第二阶段。在上一个视频大卫也跟大家说了，就是这个普罗米修斯增肌训练计划在我们的减脂期也可以使用，强度方面就不用提了，绝对杠杠的。下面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训练计划表。周一胸部训练，周二练背，周三练肩，周四休息，周五练手臂，周六练腿，周日休息。那如果按照我之前的训练是在下午或者是晚上，所以说我的碳循环的安排应该是周一中碳日，周二高碳日，周三低碳日，周四低碳日，周五中碳日，周六高碳日，周日低碳日。但是之后在减脂期我会在早上进行训练，所以说我就要再重新做下调整。我会把饮食计划都往前移动一天，比如说像这样，周一高碳日，周二低碳日，周三低碳日，周四中碳日，周五高碳日，周六低碳日，周日中碳日。我会把本来安排在高强度训练的高碳日提前一天去吃，这样的话呢就可以保证我在第二天早上训练能量能够充足。大家呢可以去参考我刚才的计划安排去分配你自己的高中低碳日。 OK， 那以上呢就是我在减脂期即将使用的计划，那我也分步骤非常详细的给大家去做了一个讲解，希望能让你在制定自己的计划时候呢有一些参考意义。我突然感觉这个视频做完了有点像这种科普的频道，哎呀，能看完的呢都是好样的。